林先你好吼，你即摆要改的吼，另外一款的迄落机器吼，我即摆甲你做好啊吼，就是你即摆要改做一边2粒喇叭，一边是1粒喇叭的吼。我本来迄落调整音量的吼，甲你做伫这面顶，即摆甲你刷来这边吼。就是这一个喇叭的迄落插头，甲一个音量旋钮吼，这是一组，这个甲这个是一组吼，共款。这2粒喇叭呢，这边就1粒尔，就是伊调整音量的一只，这我有写 B， 这有写 A， 这就是2按键 A， 遥控器按键 A 吼，就2粒拢同齐响，若2 B 就是1粒响，若2 C 就是3粒同齐响，迄落即摆天线做伫即面顶啦，因为这下骹这鸭仔较细吼，无位通囥吼。天线我甲你迄落遥控器的天线变做伫即面顶，即边就是迄落在选歌的迄落按开关这选歌的开关我甲你安尼摆1、2、3就是这开关就是甲进前共款安尼选会用选面顶有写1、2、3嘛这个是迄落变压器的插头插座一只，这1、2、3就是安尼我面顶遮有打1、2、3嘛，1、2、3，这1、2、3就是一只你即摆1、2、3，这个是选1000，就是伊进前的迄组迄个 A2 的歌面顶这2条就是以前第一组迄歌啦，共款就是你若选000甲001就是第一条歌像这 B 到 B1 甲 B2、B3、B4就是你先寄互我的歌就是安尼选。因为这记忆体还佫有空间所以我家己建2条，家己放入去就是伊还佫有空间通放，所以我佫家己加放2个这2个你若莫去选就好就是迄空间有，就是伫遐你无用就嘛浪费就是即摆这个是000就是第一条歌遥控器共款，遥控器这 A。这 A 我上凊彩选那 B2 好啦 ，B2 就是0，这1共款2了。我这应该是写毋对的这就是即摆是011嘛，011应该是 B2，结果伊走来遮表示讲我这1甲3这写颠倒这个是1这个是3才对安尼才对若照这个表来看所以这头前迄个音乐就是我佫甲你加入去迄足大声就是你听。是我这甲你改过，就是这3甲1的改对3甲1的兑换就是照安尼选就是安尼尔下骹这个 B5 甲 B6是我甲你加的就是因为伊个 IC 的记忆体佫有空间会用放我甲你加放就是大概安尼这线共款是30尺9公尺就对就是大概是安尼。